大家好，欢迎回来夜夜笙歌，我是何生生，今天给大家测评一下土豪金的 Apple Watch Series 4。那么我们简单的呢，先给大家做一个开箱的测评。距离上一次我买 Apple Watch 呢，已经有一段时间了。这一代呢，其实我想了很久，我是买的哪一个 Series？ 那我直到看到了后边的这个，我才知道我当时买的是 Apple Series 1。这应该算是第二代的 Apple Watch 了，我觉得。那么我们废话少说，今天开箱的这个呢，就是土豪金版的 Apple Series 4。刚刚上市的时候呢，因为我在度蜜月，所以呢，没有时间去 pre-order。那近期呢，就是 order 的一个，那今天才到，所以呢，就给大家来看一下。那么我觉得包装好像还挺不错，我已经不记得这个 Series 1的这个包装是什么样子的了，就完全不记得。OK， 那好，那我们就来开一下。哎，这个开的感觉还算是顺滑，但是这就像是透明胶一样，一撕就撕成这个德行了，这个感觉，不是特别的好。然后就像一般的包装纸一样，把它扔掉。然后现在看到的就是，哦，是这样，这边开，哦，这边开，所以这个背面呢有两个扣。打开它，哦，还是挺有意思的啊，哇，很漂亮，很漂亮，非常漂亮的一个包装啊，它里面有各种各样的颜色，有没有我这款的啊？这个就是我这款，啊，金色的。好，那么里边呢包含了什么东西呢？包含了一个这个表，还有表带。啊，这个表带就是这个Milanese 的这种磁铁性质的这种啊表带，然后这个呢表盘我们来打开看一下。另外我自己额外呢也买了这个粉色的这个表盘这个表带，我们待会儿再打开看啊。好，我们现在打开这个啊，在侧面也有写这个型号是 Series 4， 然后不锈钢金色。然后44毫米，哦，包装还是蛮精致的，这边有一个小的 pocket 放在这边，然后这边呢是这个一些说明书，可能是有一个表盘，有一个 iPhone 的那种充电器，还有一个充电线。金属链子这个我觉得还是特别的不错，它一共有一个深色的黑色，然后有一个银色，然后还有一个金色。那我觉得金色比较特别，是金色 color， 而且我个人其实也很喜欢金色，就连我的结婚戒指本来我都想买金色的，但是因为没有我这个尺寸，所以只能买白金的，不但贵，而且看上去也有点像不锈钢的。所以总而言之吧，这是题外话了啊。这个新一代的 Series 4呢，感觉呢非常的不太一样，因为它呢感觉跟以前的这一代比起来呢好像薄了一些，而且呢它的这个尺寸呢也大了一些，但是它的整体的尺寸呢好像并没有变好像是大了一点点，就整体的外观尺寸是大了一点点。哦，这个还挺难弄的。我其实当时买的这个 Series 1这一代Apple Watch 的时候呢是送给我爸作为一个礼物送给他，所以我当时只戴了3天，感觉还挺有意思的啊，能接到一些信息啊，因为我也不经常把手机放在身上，有的时候在办公室在外边和女朋友在一起的时候，我都会把这个手机放在他的包里，所以我一般也不会随身带，但有的时候会错过一些这边可以开啊，不用这边撕好丑。所以我基本上跟没买过 Apple Watch 一样，因为真的不太记得上一次买什么。哇，很漂亮，非常漂亮的一个金色的一个吸铁的这种感觉。我看怎么把它拿出来。哦，拿出来倒是好像很容易，哦，非常容易拿出来了，非常漂亮。然后这边贴了一个塑料的，可能是防刮的吧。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可能就要把它戴上了。但是说实话，哪边是头，哪边是尾，我还真的不知道。那这上面有没有写 ？OK， 那现在就是已经弄好的一个土豪金的这个表，已经 assemble 好了。
好像还是蛮结实的。这个戴法呢，我相信跟这个这种呢还是不太一样，因为这种你需要这样放上去，然后去弄它。但是这一代呢，好像就是这个形式的这个表腕呢，你可以把它放大了之后，然后把它戴上去，哦，感觉好好。然后把这边这个往这边一拉 ，OK， 那这样就非常的紧。感觉也不错，它的这个金色呢，并不是我们传统意义上那种大金色，它是那种暗金色，有一点玫瑰金的感觉，所以戴上去呢，并不会是那么的炸眼，所以我觉得，还是蛮好看的。Series 4呢，跟前面一代比起来，我相信是网站上有很多已经做过非常详细的测评，我在这里就不多说了。那表盘更大，这些非常明显的这个什么，刚才啊，我在对比的时候呢，我发现你如果用 Apple Watch 的背面和背面的时候，你会感受到一种。同性这个排斥的一个感觉，你会发现像磁铁一样，两边是排斥，你不能把它们合到一起，除非你用力很大。我觉得这刚才还挺有意思的。那现在呢，它要求说将 iPhone 接近这个 Apple Watch 来进行配对。哎，那大家看到啊，现在 Apple Watch 就已经要求连接我的 iPhone， 那我先点一下 Continue。我觉得它的这个大体的界面应该跟体验，就应该跟这个 Sports 版本啊，跟各种版本应该是一样的。他说 Pair Manually， 哎，那就是没有成功了。我们再试一次啊，我把它放在一起 ，Continue， 然后啊，这个环节我记得，因为这个还蛮特别的，在买 Series One 的时候。就是 set up Apple Watch， 然后我经常会戴在我的左手上。那么经过一段时间的体验呢，我对 Apple Watch 有了更加深刻的印象。那这里我说几点，首先我觉得 Apple Watch 呢，它是 iPhone 的一种延伸，或者是说它是新消息的这个提醒的这么一个 device。那不管是哪一种 function， 我觉得 Apple Watch 无疑呢给你添加了非常多的方便。那现代人呢，包括我自己在内呢，都是有一些手机的重度的这种强迫症患者。就是说什么呢？我就是过一段时间我就要拿出手机来看一下，即使我其实并不知道自己在看什么，这好像是一种习惯，就我必须要拿手机看一眼。那 Apple Watch 呢，它其实我就在很多程度上呢，它防止了我去拿手机去看。为什么？因为我知道我的 Apple Watch 没有震动，我知道没有新的消息，也没有任何人给我发任何的东西，所以我其实就不需要拿出手机来去做其他的这种无谓的，就是说拿出手机来看一看。我觉得在这方面它其实可以让我更加 focus 在每一天的这个工作啊生活上，我觉得这一点我非常的喜欢。另外呢，就是我觉得它对于这个信息呢有非常强的过滤的这个作用。比如说当你和心爱的姑娘或者是男人约会的时候，甚至是开会，或者是独享一杯咖啡的时候，你呢需要 focus 在这些事情上，可是你又担心会错过很多信息，那在来掉一条信息的时候呢，你只要抬一个手腕看一眼，就像看时间一样，你就知道哦，这个信息到底有没有用。如果有用的话，你就可以知道哦，我需要这个时候出去打一个电话，还是我要马上回一个短信。再有呢，就是我觉得它健身功能也是非常强大的。这个基本我平时中午或者晚上做健身或者做跑步的时候呢，我都可以用到它，非常的有效的记录我的这个运动的这个轨迹。我觉得对于很多30岁以上的人来说，尤其是白领人群来说，我觉得这个功能呢还真的是非常的深入我的心呢。我相信也代表了一些人吧。另外呢，就是关于表带，那我用的这个土豪金的表带，我一般周末会用。然而这个粉红色的呢，当时买呢，其实我是想买个运动表带，但并没有想要买粉红色的。那么老婆说她如果也想戴的话呢，也可以用这个颜色。那我当时就买了，其实跟我的鞋和 T 恤还有点搭的。那么运动嘛，鲜艳一点，我觉得也没什么所谓。但是不管怎么着，我觉得如果你有不同的表带，我觉得它的感觉是不一样的。所以我觉得大家也可以考虑说买一个平时戴的表带，然后再买一个运动的表带，这样的话呢，在你着装，在你平时出去休闲的时候呢，也会有一点不一样的感觉，不一样心情。毕竟没有人想每天只穿同一件衣服嘛，是吧？
再有呢，最后一个呢，就是我想说一下电池。其实我对它的电池非常的满意啊，因为我平时上班呢，或者我周末放假出去玩，我的短信，因为有时候忙一些我自己的 side business， 那我也会有非常多的信息 coming through， 然后。可是我觉得手表每一天的这个电啊，最后大概都要剩到50%左右，所以我对这个电还是非常的满意的。我也看到过很多人抱怨说这个电量不够，其实我觉得如果你真的觉得电量不够，那就请放过你的手表吧，它还真的只是一个手表。下期节目见，拜拜。记得关注我的频道，喜欢或者是转发哦，拜拜。可以吗？可以，完了，完了，那快了，你全家都快了。